小厨娘今天要带大家逛夜市喽！耶，好棒！哎，裴姐，说到夜市啊，你会想到什么食物啊？夜市吗？我想一下哦，夜市我会想到臭豆腐，好吃，真的。然后还有那个蚵仔煎，哦，你台语讲得很好哎。我知道。还有什么？最重要就是盐酥鸡，盐酥鸡一定要吃。哎，你知道吗？我听我朋友说啊，有一间超精致的盐酥鸡啊，超精致，而且我现在就在这附近。位在通化夜市旁的这家店啊，如果不是看到盐酥鸡这3个字的话，远远还会以为是一家素食店呢。而且从规模来看，根本就是餐厅等级的啦。看，拜拜，菜单，这是要签乐扣吗？很酷，对不对？我们来点。哎，它这边写主厨手创，爆浆起司这个要点好。然后我想要吃一口腰内肉，口腰内肉，我觉得很酷啊！我觉得感觉一般好像也没有卖。没吃过，想吃。哎，泰式鸡肉卷，泰式鸡肉卷听起来就很好吃，真的好好好。这么精致化的盐酥鸡啊，加上创新菜色，还有卫生的环境，难怪店才开幕不久就吸引许多人前来排队呢。耶，餐点来了！哎，你怎么已经吃掉了？太热了，不好意思，我受不了。而且我刚看到这边还有菜哎。那就是把咸酥鸡放在这个肉菜里面，然后再搭配我们的美式沙沙酱，就会把它卷起来吃吃看，那会有很多口感上面不一样。用青菜包着吃，通常是吃烤肉时的吃法，没想到搭配盐酥鸡也是同样美味呢，而且还有着各种特制的调味酱，任君选择。接下来的主厨手创更是不得了啦！爆浆起司猪排，还有一口腰内肉，也是我们手工限量的，那每天只有50份。哇，手工限量哎！那我们是用就是用人工敲打的方式，它去呈现用原味的部分呈现这样。而且它吃起来很酥很脆，因为感觉这个肉啊很嫩，而且是起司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女生对起司真的很没有办法招架，而且它包在猪排里面，直接在我嘴巴里这样化开，好吃，真的好吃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超好吃了，就是外面的皮很酥很脆，然后里面的肉就很嫩，就真的是 heaven，you know。I know， 这是好吃的由来吧，带你上天堂啦！哎，还有小螃蟹，对，我们还有卖小螃蟹，然后还有这个泰式鸡肉。哎，它这很特别的是啊，因为它用蔬菜、生菜加上我们的饼皮，然后这样包，你吃得到肉，吃得到生菜的一个美味。那也是我们现在主要开店就是一个创新的吃法。